The escalator is going up. Please stand firmly. Hold the handrail and pay attention for the safety. 前方到站大平站，列车将打开左侧车门，有换乘1号线的乘客，请提前做好下车准备。Next station is 大平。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 Passengers for line 1, please get ready to alight. 根据轨道交通条例，列车上禁止其他
高铁确实方便得多，但是高铁价格要贵得多是嘛？还好，就是贵70块钱，然后几十块。啊，你那个以前我觉得2、3个小时还是要96啊，还是要90多啊，然后1个小时3分钟的是100嘛，还是哦。如果时间比较紧张的话，我就觉得就很累。你到那边的学校去嘛5天。 ？5天。到哪里去耍了呀？没有，天天都在学习，我就没有时间耍的。今天晚上然后稍微空一点儿。那是第几天嘛这儿都是第3天了。？3天了。还有2天就过去了。然后是我们有同学，然后在这边，就今天晚上就回去了。等于说你是找的同学。右侧车门打开前，请不要触摸车门，以防夹伤。This station is for 途观。大学有2个，2个那个都在这边。他们是本来就在那边上班吗？还是说后头跑到重庆来上班呢？他们是大学毕业就过来了。哦，毕业就过来了。来很多年了。4里之外。是，现在4里之外。前方到站李子大站，列车将打开右侧车门。我上次来的时候，我还在李子坝先打了卡的。我在那下面桥的。对，下面去打了卡的。他人的健康，乘坐轨道交通时，请全程佩戴口罩。感谢您的配合与支持。除非是点赞，就是把推荐你们的，除非是点赞，要我们的路上不报销。李子坝站到了，右侧车门打开前，请不要触摸车门，以防夹伤。This station 那你这里是走到哪里去？先到观音桥那边。观音桥，那就转那个3号线哈。这就是下一站下。牛沟头，对。就我一样的，这个东西要不要嘛？要嘛。而且我也是便宜，这个也不是觉得一到那个威高峰在成都坐地铁，我就觉得我是脚都遮不到地的那种被挤进去。找别个抬起进去的哈。然后到下站的时候，我才就终于落地了。车门处拥挤，请上车的乘客往车厢中部走。前方到站牛角头站，列车将打开。其实我是骑摩托车来的，我都停到起那个牛沟头那里，然后我就提前做好下车准备。The next station is 有机会有一个摩托车的梦。有机会带你摩托车溜一圈嘛？要的。我们弟儿还是很喜欢摩托车。外放电子设备声音高声宣。其实都是那个李子坝那边儿。需要那个摩托车的在下面走啊，轻轨如果在上面的人追他的话，很好耍。牛角头站到了，右侧车门打开前，请我下车了。好，晚上我传给你哈。有换乘3号线的乘客，请在车里下车。This station is 牛角头。Doors will open on the right. 好，拜。
英语的话，哎呀，我没法吧。茄子饭，茄子饭。
便宜。我给你换，你过来看吧。慢一点，慢一点，看得到不？来，你的车，你可以垫到你的车上来，把你弄到了。来，你垫到你的车上。前方到站五角图站，要不你在这里列车将打开右侧车门。有换乘4号线的乘客，请提前做好下车准备。宿舍要长角度，滑行安全。Attendants for interior, please get ready to board. 车厢内请勿进食，外放电子设备声音高声喧哗。请你主动给需要帮助的人让座，谢谢。对不起，对不起。车门处拥挤，请上车的乘客往车厢中部走。前方到站离子大站，列车将打开右侧车门。Next station is
了。